你们碰见过这新车开了几百公里，这变速箱就有异响的吗？我现在这个车，我感觉它就有声音，我感觉就是从这儿出来的。它现在是一个什么状态呢？就是这个声音啊，你抬起来离合它就响，是那种哒哒哒的声音。然后你把离合踩下去啊，它就没有声音了。这个在凉车的时候啊稍微好一点，如果是热车的时候啊，就特别的明显。这个声音是我头2回给人家拉了一会儿板材，然后卸完货回来就是这种声音了，感觉拉的也不是很多。当时就右边这侧吧，放的是1.2米到2.4米的板儿，装了也就车厢的一半不到。然后它这个车厢左侧吧，装的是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因为它是商场撤场，有很多广告牌啊，乱七八糟的那个东西都没有什么重量。后头这块呢也是装的板子，不过它那个板子吧，就是可以放2排，它那应该比较窄，应该就是1米或者1.1米宽的板。当时是白天确实没有活，等到半夜11点响了那么一个单子，我给他抢了，还挺远的，要跑个60-70公里。然后我感觉当时得有2-3吨货吧，差不多，也就是那样了，2-3吨。但是他这个活吧，就是国道红绿灯比较多，然后我基本上都是2档起的步，因为当时没有玩明白，我这个挂1档吧，挂上之后挂2档特别费劲，估计是我当时没有找到这个挂档的技巧，所以说我就一直2档起步的，也不知道跟我这个操作手法有没有关系。现在把车打着，给你们听一下这个车的声音。因为我这个车是凉车状态，可能声音没有那么明显，它这个是热车状态下声音比较明显。现在先给你们听一下这个离合不踩下去的声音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清楚？它现在离合不踩下去吧，这个变速箱里边有那种哗啦哗啦哗啦的声音。现在再给你们听一下这个离合踩下去的声音，就比之前静多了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得清楚，因为我是用相机在拍的这个声音，反正我是听得特别清楚，就感觉这个离合现在踩下去啊，就是发动机的声音。如果把离合抬起来的话，它这个发动机的声音加上变速箱的声音就比较杂了。我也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起步的操作手法不对才导致的这种原因，但是正常来讲，这个离合刚跑了几百公里，它不至于会这样啊。棍儿，你刚才听我那声音，我那变速箱是不是有问题？我感觉稍微有一点声音，但是你听听我的。行，那你打会我听听。你这个没有啊？刚才给你们听了一下，他现在就是这种动静。我这个朋友的车吧，他说他的车有时候也是这样，但是刚才他这个凉车吧，打着之后啊，也没有什么动静，人家踩下去离合跟抬起来离合都是一样的。我这个就不一样了，我这个踩下去离合就比较安静，抬起来离合就会有杂音出来。现在我也搞不懂是这个变速箱它有问题，还是因为我的操作手法导致的这样。现在我就怕吧，到了服务站问人家这个声音到底正不正常，人家就跟你说正常，因为牵扯到一些售后的东西嘛。你们有没有碰到过这种情况？可以跟我说一下。如果所有的4.2米基本上都是这样的话，那我就这么开着吧。但是它这个刚是新车，没跑多远就这种声音。你要说老车跑的时间长了，有点这种声音正常。但是新车我觉得它不应该有这种声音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